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多美城频道，我是城市坑里面的 Brian。那么呢，我们今天要来跟大家介绍的是 Suzuki Carry Funbus Picture。那在这边的左上角可以看到一个大的Tomica 标志，在左下角盒子的左下角可以看到 Funbus Toys。那么上方也可以看到 Tomica 以及 Funbus 的标志。那么话不多说，我们今天就来开箱吧。那么呢，我觉得这一台车好像是为了因应我们猪年岁才做的这个 Tomica 车子。那侧面这边可以看到 Funbus 的 O 已经变成了一个猪，在右边的地方，诸事如意啊。上方这一个是应该是战书的猪吧，我猜。在下方呢，可以看到它是以第57号的 Suzuki Carry 去进行一个改造。那么呢 ，Made in 越南，比例是1:55，2014年。好，那么呢，刚刚还有抽出一袋我们的小猪，有分黑猪跟一般皮肤色的猪。那我觉得他们应该是用不同的模子哦。黑色的猪是看着地上啊，皮肤色的猪是看着。那么现在我们就要把它装上去。我们按照我们这个盒子，它是左边皮肤色，然后右边是我们黑色的猪，放上来。到了。好了，那在最后的时间，来给大家截图一下。好了，那这里是多美景频道，我是城市坑里面的 Brian。喜欢我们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留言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的